手机坏了，不要着急换手机，其实是可以修的。这是同城粉丝拿过来的一台苹果13 Pro Max，从4楼摔下来的手机都是不一样，弯曲变形非常的严重。主板我们检查后发现它是没有信号的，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更换一个屏幕，主板维修加一个中框就可以解决手机所有问题。首先，我们将手机上的所有零件全部给卸下来。搬中框是最费时间的，因为小零件确实太多了。扯这个电池胶还是比较解压的，这个电池寿命有86，还可以坚持一下。如果说你们的电池不耐用了，可以左下角传起来哦。取下我们的电池，仔细观察，发现电池也有一点变形，这种是不影响使用的。接着取下我们尾插麦克风排线，如果说你的手机麦克风有杂音，换这个就可以了。看这个13 Pro Max 的全家福，我们给粉丝准备了一个13 Pro Max 原拆的手机边框，换上去之后和原装的手感是一模一样的，成色大概有9星这个样子。接着我们依次将手机的所有小零件装入我们的机壳内，打上所有的固定螺丝。我每天都在教大家怎么修手机，可以点一下小红心支持一下吗？这台13 Pro Max 没信号，是因为重摔中层掉点所导致的。我们将中层直接贴合就可以了。接着将我们的电池、修好的主板装入我们的机舱，贴好新的防水胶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。然后给粉丝找到了一个官方售后屏，给客户跑诊断，测试我们的屏幕。然后原彩以及我们的设置里面正品部件都是有的，也没有未知部件弹窗提醒。苹果手机的摄像头、屏幕、电池都是加密的。如果是电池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一致电信来解决这个弹窗问题。最后合上我们的屏幕，贴好新的钢化膜进行保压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